哎，小伙子，来了。老板，新鲜的菜，买点什么呀？又是风和日丽的一天，菜市场里面我又出现。这几个鸡蛋很新鲜，敢问老板，你要卖多少钱？老板，我一点不忽悠你，小哥一看就会买东西。鸡蛋里面其实还有小鸡，所以买的越多就越便宜。买的越多就越便宜啊！都给我装起来，装到免费为止。扁担长，板凳宽，板凳没有扁担长，扁担没有板凳宽，扁担要绑在板凳上，板凳说行。哎，最近钱花的太快了，女朋友总是买，你说我怎么办啊？哎呀，想开点嘛，兄弟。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几分心，呀西迪，还有阿玛尼，晚风吹过，温暖我心底，我又想起你，宝格丽，怎能忘记你，把你装进空气里，不能忘记你，心里想的都是你，浪漫的夏季，还有施华洛世奇，卖给你，给我一辆粉红法拉利。买不起，全都买不起。听说你最近买了一块表，快来说说这表好不好？表慢慢表，慢慢秒，不半秒，不过半秒多半秒，快半秒多半秒，你要这破表干啥？哎呀，这个方案不太行啊，今天晚上加班，把它再改一遍吧。哎呀，老板，你看这都几点了？我知道，再坚持嘛。大兄弟，你当老板就了不起，我们做到2点没吃饭，难平你天天让我们工作的像个奴隶，工资都不发，你想让为纸币。哎呀，我知道你辛苦了，来，拿这个去吃点想吃的东西吧，拿。门前大桥下游过一群鸭，快来数一数，我就不数。